正在举办一场闯关大挑战，不过视力必须暂时被拿掉。当灯光渐渐暗下，闯关者一个一个进入雾气麻黑的会场，才刚失去光明的人只有唯一的感觉，好恐怖，感觉上八号现在比较放心一点。对啊，我这心跳有点加速。这场体验到底是什么？原来是让正常视力的人在黑暗中接受盲人的帮忙，完成一个一个关卡。除了培养深层的同理心，更同时训练沟通能力。当你眼睛什么都看不到的时候，您必须用那个听觉或者是触觉去感受你身边的周遭事物。你没有办法知道你在黑暗中会发生什么惨事。这里有人。由台北市劳动处支持的黑暗对话工坊，从2012年开始，平均一年在学校、企业的内训达到100多场，已经有5000人参与过这种特殊的教育训练。我进去了，我就能体会说，什么都看不到，其实是非常恐惧的。一般人可能不晓得，后天失明的视障者高达90%。原本是电视台主播的心仪，突然被老天夺走了视力。单亲妈妈的她，为了女儿，她没有放弃的理由，正面接受一辈子的黑暗人生。我坐捷运的时候，我只要手杖没有收起来，靠在我旁边，我大概真的好多次哦，我旁边的人就会看着我，然后就问我说：“小姐，你在哪里做按摩？”手杖代表看不见的象征，什么时候也变成了按摩的招牌了？黑暗工坊打破这种社会观。我们现在的庇护工厂的样态已经非常多元性，他们生产的东西也非常的多样化。用短暂失明这种切身之痛，把弱势化为优势，让视障者成为潜能开发、教育训练的讲师。除了打破社会大众的既定印象，更重要的是给身障者发挥长才，而这个舞台是由他们自我建立，把生命活得更加精彩。